钩子是仿民国的，白铜、紫铜、黄铜，这个是150米，150米啊，150。你看看上代龙胜的效果，我给他拿顶盖，拿顶盖，加上顶盖才好看了。拿顶盖，拿照顶盖。赵记的顶盖，天津赵记，这个也是仿照办处的，这个要是真品的话，这一张1万，这个就是200米，咱这儿卖200米。直播间啊，不，直播间的优惠价格啊，直播间的优惠价格，天衣无缝，真的，太完美了，太完美了，这个是刘永成的仰螺，可是这个完全可以取代那个摆设啊，它的笼子做工好，价格特别低廉亲民啊，可是我给它这套装饰，也比较亲民，也大伙儿这一套下来大概多少钱？我算算啊，你算算这一套多少钱？我们最关心这一套多少钱？杠和挡板是150，那个双莲花菜叉是100，那套罐子是那个就是市场优惠价150，那个穿口是10块，10，门神是80，底部是40，盖板是200，钩子是150， 1380， 1380，1380，全套传齐。